四年。四年是八个。怎么得上的这个病啊？你卖血啊。我卖血。那时候不行卖血吗？说话的老人名叫熊富贵，他和老伴都是河南上蔡县武龙乡熊桥村的村民。这个看似普通的小村庄，正是人们口中的艾滋村。上世纪九十年代末，村子里人多地少，难以维持生计。为了供孩子上学，卖血成了村里人补贴家用最快捷的方式。卖一次血能拿到45块钱，在当时的人眼里，这已经是一笔巨款。熊富贵和老伴是熊桥村最早感染艾滋病的村民，疾病几乎拖垮了这个家庭。老两口住在一间破败的砖房里，家里没有任何家具和电器，他们只能靠地里的收成勉强维持生计。熊富贵一把年纪，还要忍受着病痛下地干农活。老人说，他的大儿子和大儿媳也是因为艾滋病去世。说着说着，老人哽咽了，脸上满是绝望。十年时间里，200多人因为感染艾滋病相继死亡，几乎每一家都有艾滋病人。身体健康的人因为惧怕早早离开了村子，剩下的都是老人和病患。整个村子死气沉沉，没有一点生气。熊富贵最小的儿子熊四明和父母哥哥嫂子一样，也不幸感染上了这个病。儿子因为母婴传播，一出生就成了艾滋病的受害者。孩子走的时候才8岁，全家只有熊四明的大女儿幸免于难。提起十年前那场席卷全村的灾难，熊四明至今仍记忆犹新。身体外出打工。十年前，熊自成接受节目组采访时，镜头前的他一直保持着乐观的笑容，但是他内心的担忧和对病痛的恐惧每天都在折磨着他。他怕自己已经没有太多时间，怕自己无法供小儿子考上大学，但他的担心从来不会跟儿子说。这个父亲把所有的苦闷咽进肚子里，病情稍有好转，他就继续下地干活。那时，政府每个月发给每个艾滋病人100多元的特制票券，票券可以用于看病用药。最艰难的时候，熊自成经常偷偷把票券换成真钱，给在城里读书的小儿子送去。真的背上一件，是吧？有些感情的花的可能就是我爸的救命钱吧。想起风烛残年身患重病的父亲，为了自己连病都拖着不去看，小儿子哽咽了。他也有过放弃学业的念头，但他不敢告诉父亲，因为他知道父亲在用自己的命给他拼一个未来，他不敢让父亲失望。父亲说，哪怕再难，他也要看着儿子踏进大学的校门。背负着沉甸甸的希望，2004年，小儿子考上了哈尔滨商业大学土木工程专业，成为村里第三个考上大学的学生。接到儿子录取通知书的那天，是熊自成这辈子最开心的一天。他笑得合不拢嘴，脸上是藏不住的骄傲。这辈子也没错大学生。来了后总是个大学，对不对？俺这
俺那有了几辈子也没有上过正大的学问呢。虽然还欠着许多外债，家里的老屋也倒了，一家人只能借住到亲戚家里。上万元的学费对这个家庭来说不是一笔小数目。为了给儿子凑齐上大学的学费，父亲拿着票券和现金挨家挨户地找人借钱。节目组也为小儿子联系了一些善心人士，在社会各界的帮助下，这个男孩终于一步步走出了艾滋村。在哈尔滨，儿子收到了来自父亲的一封信，父亲在信里嘱咐道，一定要成为一个对社会有用的人，不要辜负那么多人对你的帮助。对白揣信上一句一心伤，父亲文化程度不高，但是为了儿子，他依然写下了这封信。却没想到这唯一的一封信竟成了父子间最后的诀别。2006年7月，熊自成疾病发作，与世长辞，享年57岁。最后的时刻，熊自成像是有千言万语要对儿子诉说，但他已经虚弱的说不出话。如果父亲还有什么遗憾，也许就是没能看到儿子大学毕业结婚生子吧。儿子快毕业了，马上就可以养活家了，放心吧。当记者离开熊富贵家时，他嘱咐两位老人好好活着。老人站在屋门口，不停地向远去的记者挥着手。记者不知道下一次再来熊桥村拜访，是否还能看到这些熟悉的脸庞。村里的路边满是光秃秃的树枝，破旧的房屋，十几年来熊桥村一直没有变过，还是一样的庭院，一样闲聊的村民，一样靠着墙根晒太阳的老人，只是这里的人们上演着一幕幕悲欢离合。对于艾滋病，了解和预防永远是第一位的，只有正确认识艾滋病，不歧视，不逃避，才能防患于未然。这里是女她放映室，我们下期再见。